力哥，我那个挖掘机现在修好了吗？修好了，修好了。现在还能拉人吗？没问题。我们现在试一下吧，就。现在试一下吧，我给你试一下看。我180斤，我站上去一看有没有问题。好的。走。拉人是没问题啊。现在已经是等于是修好了。我转一转，转圈儿啊，这个驱动转向也是可以啊。然后这个大臂挖斗可以动啊。好，修好了。维修费多少？16800。行，我稍后给你转过去。啊，行，待会儿我转过来吧。好。